台长曾开示时，曾在开示时说，过生日应当过阳历的生日。那么当一个人的阳历生日和阴历生日正好重合在同一天的时候，说明这一年的天时会对这个人的会对这个人有什么特别的影响吗？或者表示这一年是特别顺或不顺，应该多注意什么方面会更好些呢？应该记住了，过生日尽量少过，而且尤其不能杀生。师父透露一点下面的信息给你们听听，当你们一点蜡烛啊 Happy Birthday 唱歌的时候，下面就把你勾掉一岁，那是真的。你提醒了他啊，我们啊，澳大利亚悉尼有一个老太太，现在已经啊将近90岁了，她20几岁开始从来不过生日。所以我告诉你们，少过生日，尤其很多年纪大的人，他50岁大寿、60岁大寿一过，很快就走了。很多人说，哎，怎么会，哎，刚刚过生日嘛，怎么会走掉了？因为他大吃大喝杀呀，因为几十桌呀，全部都是活的海鲜呐，所以他很快就会走。我告诉你，下面勾起来最快，尤其是大吃大喝这种杀生啊，他是折寿的。所以千万少过生日，有时候把自己生日忘记都没关系，简单一点，你可以买个蛋糕，不插蜡烛，大家在家里唱一唱 Happy Birthday 都没关系，你一点蜡烛通知下面了。所以火是跟下面直接联系的一个渠道，所以你只要把火烧掉啊，很多人不是把火要什么化掉吗？化掉实际上就下去了，听得懂了吗？所以生日少过，过素的生日还好一点，过荤的生日更糟糕。但是呢，也要记住，如果你过素的生日的话，那一点蜡烛照样去掉一岁。你说过好还是不过好，随便你，放在一起和放在不一起，阳历和阴历那是一样，因为唯一的差别那就是一个半斤还一个八两